这和劳斯莱斯齐名的豪华汽车品牌，俄罗斯西部长期处于严寒，即便是雪地胎都无法满足正常出行，于是当地土豪便斥资百万打造了一台宾利坦克，将原本的传动系统改装成为履带结构。这台宾利坦克是在欧陆的基础上进行改装的，搭载 4.0T V8 双涡轮增压引擎，最大功率507马力，峰值扭矩660牛米，百公里加速仅需4.8秒，售价300万。由于原厂便搭载全时司机系统，这就给雪地驾驶带来更大的便利性，对于那些中高难度的雪坡，宾利坦克可以轻松应对。当然这台宾利并非没有弱点，在严寒的雪地行驶时间稍长，履带的内部结构便会发生冰冻而影响正常行驶，方法只能通过火烤来融化冰雪。另外在经过高难度路段时，履带很容易发生脱落，一旦脱落只能依靠人力进行复位。宾利坦克性能虽强，但缺点也不少，希望车主可以继续完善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。